主席请。周委员好。副部长好。那我待会问到的相关的业务哈，你们各相关的单位自己上来哈。那个主计局大家代办的这个储蓄业务，就是那个同袍储蓄会。那我上次质询的时候已经有提过哈。那在早些年前哦，审计部跟监察院已经提出纠正了。他这个同袍储蓄会的规模已经有，就是存款达600多亿了，非常多。那他又不是银行，但是他却在做银行的业务，然后他也没有法源，所以金管会也无法可管。所以本席是认为哦，以目前看来，其实他并没有，他是不应该存在的。可是你们却又要硬凹，然后弄了一个什么军人福利条例草案，然后加了一个这个储蓄理财的这个条款，说指定要办军人的储蓄奖券。可是这个储蓄券，你们给我们资料就说累计，我不知道是你们这个累计是多久啦，就才22亿嘛。那所以你们这个到底，本席认为他不应该，这个单位这个同袍储蓄会早就应该要依法，应该要裁撤，依照审计部跟监察院的纠正应该要裁撤了。你们到底要怎么处理？这个首先呢，我们要把军人储蓄业务要法制化，所以我们根据监察院呢也经过调查，也给我们做了指导，我们在军人福利条例草案里面要把它立法立上去。另外跟委员报告，我们在国防部主计局组织条例草案呢已经纳进去了，因为我们陈先生，你纳进去，因为这个是有这个算是这个要有法源，对银行的业务，那你是不是考虑跟着考虑，就是说你委托给其他银行来？那事实上跟委员，我们是属于一个代办的性质，那我们这些都在台湾银行，那比方说我们也接受规范，我们除了受会计师的签证，还有像行政院定期的查核啊，还有审计部也都有查核。另外我们像每一天呢，跟银行一样，如果只有50万的来往，就立刻要通知法务部，就要洗钱防治规定。所以现在来讲都在规范的范围之中，所以没有说这个我们不受监督啊，没有这回事情。不是你说请那个会计，这样也不是一个很怎么讲很，因为会计师要认证。那金管会可不可以介入，可不可以管理？因为金管会管这个台湾银行，那台湾银行我们存在台湾银行，所以间接的就受金管会管制。未来每个公家单位，我们都可以比照这样子的方式来成立一个储蓄会。那大家通通都来放这个仿效这个国防部，那也不是。跟委员报告这个啊，我们是过去啊，这个照顾了这个军人跟退伍的龙眷还有眷属所办的这一个，然后最主要是鼓励军人储蓄，然后呢能够就近的替他们服务，然后没有这个同袍储蓄会他们就不会储蓄了吗？这个我可以啊，我觉得你们这个齁都一直在硬凹，就没有法源依据，要硬是要用一个出来齁。我想我有提一个主决议啦齁，待会就不用花那么多的时间跟你们讨论这个提案齁，就是说100年在六月底之前，你们就这个存费然后向本委员会提出一个专案报告，我们那时候再花多一点时间来讨论。好的。另外齁，这个针对这个国军生产及服务作业基金这个各个营业单位的这个营运损益情形哦，我统计了一下哈，这个败家第一名今天可以颁给这个海军，光是这个左营高尔夫球场哈，97年的我不跟你算了，因为你们是有这个地价税的问题啊，但是就98年亏了230几万，决算数字负的230几万之后，99年忽然又竟然就跳到2400多万，这是最高的。然后加上另外哦，就是那个联勤这个阳明山招待所今年的决算数也是负的2300多万，好，第二名，这是单项啊。你如果说
把这个整个你们的这个单位加总计算起来哈，这个冠军就是联勤了，联勤是付的这个3780几万，那海军也不遑多让，3720多万。跟委员报告，我们这个总管会啊就做过统计，我们到现在到11月底的时候啊，其实除了海军左营球场跟这个联勤是因为 ROT 的问题它两个是亏损之外，其他都已经是都是转亏为盈了。那我们到目前为止整个哪里有你说决算数，我大部分看到都是负的啊，除了空军、包委员，我这一张可以，我这样到11月份的，因为在这浮动的，可能委员的资料是比较早。你们这个，不然那个预算中心的那个表是计算到几月？它是98年的决算，但是我们99年经营的结果是这样的状况。那这张表，包委员，我等下呈给您看。所以都没有负的吗？现在负的也就是因为左营球场是受到交地价税的问题。另外，阳明山那是97年的事吗？现在还是吗？现在还有这个问题？因为他的一共有6000-7000万了、啊，他是分年了、啊，分年要把地价税要补回去。可是那你97年就已经缴了就已经是负的6000多万了啊。左营球场，鲍委员，就是有关左营球场这一部分。那么前面因为牵涉到这高雄市政府的，你们那一张顺便先拿过来好不好？来，这张送过去。那么在所有的地价税，在97年和98年都分别由基金摊还完毕。那么今年整个的地价税是1040万。所以现在你们这个资料看起来就是左营球场是负的，然后另外联勤也是负的很多。对，他负的除了地价税以外，还有一个他整个营设的摊折旧摊提费。我另外特别讲一下那个联勤的部分，那鹅銮鼻活动中心它是一个很漂亮的地方，在垦丁哈，那两边都还可以看到海。那我觉得一个这么好的地方，那我想一个你们自己营运哦，看起来不是很理想啦。那即便是那个清泉岗高尔夫球场虽然是赚钱的，但是也是越赚越少。所以我想本席是建议齁，就是说你们要嘛就全部可以就是给他通通委外嘛。包委员，我们鹅銮鼻这活动中心呢是 RT 委外的，但是因为这个不是什么原因，他没有成啊，没成，对，现在在办理这个终止合约的程序。对啊，我是说建议你们好好去检讨一下这个营运的策略嘛，然后考虑一下是不是全部委外哈。那我最后用很短的时间提一下那个军医局的部分哦。军医局的部分，三军总医院跟9家国军医院是不是算是独立作业的机关？跟委员报告，我们现在是合在一起报在国。我是问你，他运作是不是独立运作？运作他每一个医院都有独立的，自己要报他的预算，然后会诊。对，那这样就好嘛。你针对我的问题回答就好。但是问题是，你们现在的这个预算哦，也这个预算完全就看不出来啊，也没有按照这个预算法第20条、第49条的规定哦，这个组织编制应该编列在这个附属单位预算的分预算之下哦，所以，你们现在这个全部都混在一起，这个预算全部混在一起，我们根本就看不出来各个单位的这个各个医院的这个营运状况啊。而且你看一下这个比照这个像这个荣总还有各个荣民医院的部分哦，他们也都是就有一个独立的预算书啊。那像比如说台大医院的话，它虽然是台大医学院的附属医院，但是它也是有独立的预算书啊。所以我觉得这个你们军医局这个部分哦，应该要下次这个预算编应该有一个独立的预算，让我们可以看得比较清楚。这个委员，我跟您做一个说明啊，因为国军医院呢、跟一般医院是有一点不同，因为我们
有负责这个作战区周边所有的这个军事单位的医疗，还有负有军政医学，比方说烧烫伤还有潜水这些军政医学的军事任务的医疗，所以说它是有一点不一样的。对，它不一样，所以它的预算没有办法。但是我们要分层负责，它还要报，然后集中来管理来整合，让预算能够发挥最大的效益。所以我们是军医局统一来那个，可是军医局非常的清楚哪个医院哪个医院哪个医院。你很清楚，我们不清楚啊，我们看不清楚啦。这要求要独立分开，不然你就既然它是独立机关嘛，不然你整个会计让那个主计来监嘛，然后那个院长就让军医局看派人去监嘛，就这样子啊。是，然后你独立有独立的做法，你要混在一起，我们就有混在一起的因应对策。可以，我们将来可以改进了。我们比方说哪个医院哪个医院，把它弄得很清楚，然后再总和，这样就很清楚，不会说看不清楚。那刚刚一再跟您报告，因为我们必须要有集中来掌握运用，所以这一点要特别跟委员说明。